各位学员大家好，这里是联合考试会。今天来解析一下台湾饮酒公司110年从业职员或者是从业评价人员的这个试题。那甄试的类别它是属于评价人员那类组是属于电机电子，那这一科是电工机械。第25题，有一部 15K 伏安的单向变压器，满载铜损为400瓦，铁损为100瓦。负载功率因数为 0.85 落后时，这时候的最大效率应该要为多少？那以这一题来讲的话，这个 15K 伏安就是变压器的运容量，满载铜损我们这边标示一下，叫 PC， 铁损100瓦叫 PI， 公因 0.85 这是 cos 西塔。像这种题目，你要让这个变压器得到最大的效率其实以条件来讲会有两种。第一种比较简单，就是你的满载铜损跟铁损会一模一样那这时候其实变压器的最大效率就会发生了。那第二种情况是满载铜损跟铁损不一样的时候所以以这一题来说的话我们假如我们的满载铜损跟什么？跟铁损不相同，所以呢，你今天欲求最大效率我们还是想要让这个效率达到最大的时候，所以我们这时候我们变压器所操作的负载量可能怎样？可能它就不会等于1所以我们负载量我们就假设它是叫 1/n，那 1/n 基本上呢一定会小于1。所以在这边的话它的定义是这样子根号里面的分子是铁损，分母是属于满载铜损PC 那把题目所标示的值带进来 ，PI 100 ，PC 400，所以根号1/4就是1/2所以你的负载量就必须要操作在1/2，所以这时候你的最大效率值就可以求出来最大效率当然是输出去除上输入，但是你只要最大效率发生的话所以输出的功率就是用我们变压器的运动量乘上公因 cos 西塔，再乘上你这时候变压器所操作的负载量1/4。这里就是输出功率所以分母是输入功率那输入功率就是你可以把它写成输出功率再加上损失这时候最大效率所以就是2倍的铁损 OK 那你这样子变压器就可以得到最大效率咯所以来容量 15K 乘上公因0.8再乘上载数是1/2载所以输出功率这边分子的部分在这边再重操一遍，这时候加上2倍的铁损 PI 瓦在100所以这时候你的最大效率如果说你今天用计算的话，大概是 0.9696那 0.9696 的话，那就是百分比。如果又换算百分比，那当然是 96.96% 咯所以你这一题答案就是选1 OK